博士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相信你们和我一样，都很怀念，也很期待能够回去教会的聚会，还有小组的聚会，还有彼此之间的团契的时间，喝茶、吃饭等等。但是你和我都知道，因着疫情的关系，我们暂时需要在家里面，那也要跟政府配合。其实呢，很多人也在想，或许我们在现在在家里，我们教牧同工应该是比较空闲。其实不是的，当政府发出一个新的措施的时候，我们在背后有很多很多会要开，就是在线上开会，还有策划安排等等很多工作。就像上个礼拜一样，当我们的李总理宣布这个 Circuit Breaker 的措施的时候，在两三天之内呢，我们教会呢连续赶制了录下6个敬拜赞美，还有呢一些接下来几个礼拜的证道。虽然大家都很忙，但是很有喜乐，所以鼓励你们也去向这些敬拜团的弟兄姐妹们，向他们说谢谢他们的付出。还有呢，就是呢，其实整个礼拜天你们在看到这些线上的聚会背后，都有许多教会的工作人员，他们把这些不同录制的部分呢串联在一起，所以呢的确很花费时间，但是我们觉得是值得的。今天我要跟你们分享是罗马书12章12节。罗马书12章12节说，在盼望中要喜乐，在患难中要忍耐，祷告要恒切。所以在这样的这个非常时期呢，其实世界上有很多人，他们没有盼望，他们对他们的将来都感到担心，觉得前面是一片黑暗的。但是基督徒的我们，我们有盼望，因为我们盼望来自于耶稣，来自于上帝。我们知道神看顾保守我们，我们的将来是掌管在他的手当中。所以当你每当你在看到报纸新闻在报道新加坡有多少新的病例，多少人去世的时候，不要失去你心中的那份喜乐，你要焦点看在耶稣那里，也跟你的家人分享的时候，也提醒他们，跟他们分享这个好的信息。我们有耶稣是我们的盼望，一切他会把它转为好的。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可能我们看不见什么是好，但是最起码你有发现吗？我们每个人都要学习怎么样用科技来彼此的沟通，彼此的保持联系，这也是好的。那我们也看到，因着这样的情况，我们需要多一点亲近神，学习神的话语，这也是好的。那在罗马书这第二段，这章经文第二部分呢，讲的是在患难中要坚忍。常常我们都觉得患难呢，可能生病啦，失去工作啦，还是家里出现状况等等，你和我万万都想不到，这次患难竟然是肉眼看不见的病毒。所以这段经文说，在患难中要坚忍，我们要忍耐，我们要坚持。既然我们能够相信这个肉眼看不见的病毒的杀伤能力，难道我们不能够相信我们肉眼看不见的上帝的能力比这病毒还要有能力吗？所以弟兄姐妹们，忍耐，接着这段时间看，这是神在操练我们信心的时间，不要摇动。第三，这里也告诉我们说，我们祷告要恒切。平时可能我们工作忙碌或者其他的事情，我们可能比较少祷告，但是现在在家里面做完工作之后呢，我们其余的时间，我们可以用更多的时间祷告。鼓励你们每一天拨出一段时间在神的面前安静，不但读他的话语，也为整个世界，为所有的人来祷告。还有呢，我们也跟组长们配合了，鼓励他们在你的小组，在你的事工团队那里呢，也开启了一个祷告的连接。所以每一天都有一群活实的人在代祷。你可以为什么事情代祷呢？随着圣灵的带领，你可以祷告这世界的这事情受影响的，生病的，在家里的，工作受影响的等等，为世界的领袖，为教会的领袖，为基督徒们等等来祷告。因为我相信我们每一个祷告神都要垂听。所以弟兄姐妹们，
再一次的，罗马书告诉我们，在盼望中要喜乐，在患难中要坚忍，祷告要恒切。接着我们一起的来祷告。主耶稣，我们再一次的感谢你，因着有你是我们的盼望，我们能够有喜乐。就算在患难当中，神呢，我们能够仍然的坚忍，仍然的继续的以信心来仰望你。也祈求神你提醒我们，要祷告要更加的恒切，我们要活这个祷告的生命，无论是在何时何处，什么时候，神啊，我们都要带着祷告的心为这整个事情代祷。也祈求神你保守我的活死的弟兄姐妹们和他们的家人，让他们每一个人平平安安，心身灵都是健康的。在这关键时刻，也接着这段时间呢，安静在你的面前学习你的话语，更加的亲近你。我们感谢你，奉耶稣的名字祷告，阿们，阿们。最后呢，我有一个要求，就是这个视频呢，请你们不要转播，这是给予你，不要把它转发给你的朋友同事等等，也不要放到 social media 上面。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们可以跟我合作的话，这样我会觉得有多一点的自由，能够在这里跟你们讲我的心事，就是讲我要讲的事情。但是如果因为转播到我陌生的平台的时候，那些人不认识我，可能他们会误解我的意思，或者呢是怎么说呢，或者是惹来一些不需要的麻烦了啊。所以呢，鼓励你们，还有呢邀请你们，记得这个是为你而做的。Okay, 那再一次的我们再见啦，继续保持联络，有空可以给我打电话，或者呢留音，或者呢发视频给我，我们会继续的，我会继续跟其他的领袖再 explore 一下，看有什么平台我们能够比较互动的。 OK, 那记得哦，拜拜，上帝爱你们。